Hello everybody, my name is Kevin Wan. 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 Small Rig 小配件。那这个 Small Rig 小配件呢，可以把我的 Ronin M 电子稳定架直接装到脚架上面，应该还蛮酷的吧？我们就直接来开箱玩玩看吧。就是这个小东西。OK， 所以盒子里面就有一个快拆座，然后有一个六角扳手跟很多的螺丝。超酷，超酷！我们来看看拆装速度好了，就是我们可以多快把稳定器从手持的状态放到脚架上面。再来试一次，从脚架上面装到手持环上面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的 Small Rig 小小配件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配件，但是它可以让我的电子稳定器飞到各种不同地方，我可以把它丢到脚架上啊，我可以丢到天花板，飞到任何地方都可以，反正就是你想得到的地方它都可以去，我电子稳定架就变灵活非常非常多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 Small Rig 小小配件的分享影片，那当然喜欢这个影片按个赞，订阅我们频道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，那这里有一个全部都是摄影相关的 playlist， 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。My name is Kai Wan, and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